这是宝物，我加拿大朋友送给我的宝物。他每年都会回台湾，只要有机会。这是什么呢？叫蜂胶。只要咳嗽的时候点一滴，一个喷雾罐的水瓶点下去，马上止咳，太棒了！有人认识它吗？加拿大的蜂胶，好东西。如果你咳嗽咳不停呢，点一滴，睡一个觉，药到病除。可是它不是药，它只是蜂胶，所以就是很神奇啊！我这咳了1、2年的毛病，这个就搞定了。谢谢。